今天我想聊一本书，叫《天官赐福》。我应该上个月看完了这本书，是一本耽美小说，作者是墨香铜秀。我开始看耽美的时候，墨香铜秀是我第一个看的作者。我看到的是这本小说，人家反派自救系统，这是台湾版本，但是我看这本小说的时候，我看的是英文翻译，所以其实我还没有看完了这版本，但是我真的想再看这本小说，我想看的是这个中文版本，因为这本小说是，等一下，这是台湾版本，所以里面的字是从上面到下面，还有我说英语的时候也不知道我的 lefts and rights，从左边到右边，从我的角度来看，但是我还是想看这本小说，但是我从来没看过一本中文实体小说。I've never read a physical copy of a Chinese book，所以我不能用那些电子词典 ，like electronic dictionaries, pop-up dictionaries。但是如果我真的能看完这本小说，我会非常开心。我记得我看人家的时候，我特别喜欢这本小说。我知道渣凡不是墨香铜秀最火的小说，我觉得题材 its genre 真的是我的类型，我真的喜欢穿越，还有沈清秋这个角色特别好玩，我真的喜欢他的思维，特别好笑。但是其实今年我有一个目标，就是看人家，因为我已经看过这本小说，所以可能看中文版本应该没有那么难。我也看过《魔道祖师》，但是其实《魔道祖师》我看的时候也喜欢，但是我有点忘了它的细节，所以还是人家我比较喜欢这本小说，但是我从来没看过《天官赐福》，我以为我要等很长的一段时间才能看得懂《天官赐福》。我知道线下是一个很难的题材，因为有很多特殊的词汇。但是最近我在一个 Discord 群体，是一个中文学习者的 Discord 群体，还有那里有很多人喜欢看耽美小说，他们那里决定开始一个书友会，a book club，他们决定看天官赐福。我今年真的没打算看这本小说，但是因为这个书友会，
我突然决定，要不然我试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理解，还有他们的阅读速度比较慢，每个星期应该3个到5个章，因为那里有很多初级和中级的学生，所以速度比较慢一些，让所有的人都赶得上。但是因为那个书友会，我决定开始看这本小说。我真的特别欣赏这个书友会，因为没有这个书友会的话，我可能会等很长，才终于开始看《天官赐福》。我以前没有看这本小说，是因为我知道是关于神，gods，而且我对神 or like divine things 没太感兴趣，至少我那时候以为我是这样。还有我知道天官赐福特别长，而且我也听说过一开始天官赐福比较慢，但是最近有一个怎么说新修revised 版本，所以我看的是这新修，所以这个新修版本比原来的版本短了很多，应该是天官赐福的原来字数是100万字，但是新修版本是70万字，比较短。我知道每次人听到新修还有耽美，他们以为这意味着里面的内容被删掉，但是我觉得这应该不是 ，it shouldn't be the case。里面的浪漫还在，the interactions, the romance between the characters 肯定还在，但是我应该1个月看完了这本小说，特别喜欢。已经很久没看过墨香铜臭的作品，我估计我上次看了应该是3年之前，那时候我还没开始学习中文，而且我从那时候已经看过12个耽美小说左右，应该10多个。我并不知道我那时候喜欢墨香铜臭，是因为我喜欢她的 I don't know how you say it, but her writing style 写作风格，还是因为我就喜欢耽美。我觉得终于看完《天官赐福》之后，我觉得应该是我喜欢墨香铜臭的作品，但是我因为已经过了很长时间，我不知道他的 like writer's voice 有没有被好好翻译到英文，但是能看得懂他的中文小说，我特别满意。